我的名字，每个人都知道。侠肝义胆，沈剑心。交到的，拿回还都。别忘了，你答应我的事情。师父，星野剑真，我蜀中唐门。 竟然来了贵客！公子，九天已经发布天子头号悬赏令，矛头直指日轮山城。汝等有没有将无界的城主放在眼里？谢元流，你这个欺师灭祖的叛徒，还敢再踏入垂阳关？我唐门即将立于武林之巅，谁都无法阻止。 你们让周遭百姓活得如此水深火热，有何颜面自称蜀中大家？碎破星辰，无论世人如何看我，我谢云流就是谢云流。罗峰师兄，阴云破月。 姑娘，你打错人了，这个人不是我呀！你，周清源一定不能找你这样的。李夫，齐姑娘，我这算是。 四情缘吗？